咱就说一个刮道的大蚂蚱，脚踩油门一顿小倒档，稀里出溜的来到了巴铁修理部，挂了一个专家号，要进行检修。这巴铁的修理工呢，也是既来之则安之，嘁哩咔吧上手就开始卸轱辘。这小速度，那家伙配合的也挺默契。只要你上门修理，那就给你先拆了，千万别让你跑了活。就这种工程机械，老酸也不是太懂，但是咱们就根据它的流程，咱们顺嘴接着扒扒。咱们看了这两个轮胎是卸下来了，但是中间包裹着这个，你说它是桥壳子还是链盒子，老酸也说不清。反正接着你往下看吧，它是有故事的。巴铁师傅顺手打开了这个观察孔，咱一看里边又有齿轮油，又有小链条。你说这里边是啥坏了呢？那眼前还真不知道。既然挂了专家号，那指定是有故障。首先巴铁师傅先找到这个链子活接的地方，把这小别销拿掉了，把这活接打开，把这链条给它拆开。随后巴铁转动这小葫芦头，然后那个哥们往外拽链子。这俩哥们那是配合的相当默契，把这一坨链子节抻不完了，给它拿到一边去。接着那边还有一坨呢，然后这巴铁哥们接着往外拽，把这玩意也给它抻出来。接下来这个事儿还不算完呢，这回就开始拆这个链盒子。还是刚才那句话，说它是链盒子还是桥壳子，老酸现在是搞得不太明白。如果有搞工程机械的朋友，你也给老酸普及一下子，就这个东西究竟叫啥名啊？让我也学习学习，别在今后的解说中拙嘴笨腮的，让大伙儿看笑话。咱就说刚才那链盒子是弄一边去了，展现在咱们眼前的是两个大链轮子。就这个玩意儿应该是一个边剪，这个我看明白了，我估计我猜的准保没错。然后它靠两个链条把这个动力传递给链盒子上面的两个葫芦头，进行驱动行走。这哥们把这两个链轮子给它卸掉了，露出了这个边剪的小半轴。看这罩盖里边一顿碎乎乎的，这哥们从里边抻出了一个非铁质的一个圈子，看起来像刹车片，至于是不是老酸也无从考证。接下来又抻下来一个，好像密封圈、密封油封，反正来说老酸也没拆过这玩意儿。咱们再接着往下看，然后再做技术分析吧。这哥俩拿着大铁棍，双膀一用力，想把它给拿下来。就这玩意儿结实程度那是纹丝没动，没办法，还得上大锤呀。叮叮当当的一顿凿，这是把这轴皮子给它凿掉了。看这样这玩意儿还挺沉。眼前再看这个东西磨损的挺严重，就这玩意儿究竟是不是刹车，现在还搞不清楚。但是看这上面碎碎糟糟的这个碳化物，就像刹车的刹车布。而且拆下来这个轴皮子里边也到处是污垢和碎屑，究竟这个东西它俩是什么样的一个配合关系呢？咱们接着往下看。这个哥们在这边拧螺丝，另一个哥们钻到车底下，把这个变速箱的齿轮油全都给它放出来。看样子这个问题吧还挺严重。这两个巴铁师傅终于是连别带抠的，把这个边剪的这个葫芦头的罩盖给它打开了。就看这费劲的这个劲儿，就这玩意儿它也不轻快，至少也得个100-200斤。其实这里边吧也没啥东西，就是一组行星齿轮。不过来说这个小半轴中间还窜出来一个信子，这是一个什么构造原理还不得而知。这哥俩依旧是一顿嘁哩咔吧，把这个齿圈给它卸掉了，回头又把那组行星齿轮也给它拿掉。这回就开始检修，找故障原因了。咱就说在巴铁修车，那必定是车床、电焊加大锤，就把这3样诊疗手段往上一实施，无论什么故障指定能去根儿。今天这哥几个开始对这个轴皮子开始实施全方位的诊疗。其实老酸看明白了，这个轴皮子吧它不是刹车，它是一个平衡衬套，只不过这个东西平衡衬套磨损大了，伤及外皮了，然后出现这种故障。眼前来说巴铁师傅对它进行补焊撤销，把外边这个轴套给它弄平整了，然后给它装上衬套，再给它装上车，这就完活了。
那个轴皮子整完之后，这又对这个边检这个外壳进行那个补焊。其实这个外壳还担任着啥呀？还担任着一个平衡轴这个兼职工作。毕竟它的动力传输是靠那个突出的半轴上面挂着俩链轮，然后再传动给链盒子两边的那个葫芦头。所以说作为兼职平衡轴，那必须得光滑呀。巴铁师傅利用火焊小风枪一顿跑铜焊，把这个不光滑的部位利用铜焊给它堆满了，然后上了车床进行车销。巴铁师傅一顿找证之后，然后就开动了小车床，夸夸的就一顿搂。经过一段车销加打磨，这个东西光滑如新。随后巴铁师傅又简单的对这个平衡轴的这个压盖进行处理，局部地区不光滑也进行了补焊车销。弄完之后，这配件这个油封啊还有那个衬套啊这都到了，然后就开始进行安装呗。首先把这个齿圈安上，紧接着就把这个东西，然后把这个链轮的这个小传动轴塞进去，紧接着就是行齿轮架。其实这是前期做了一下模拟的安装，真正的安装才刚刚开始。这哥们先把这个传动的半轴塞进去，然后再把这个行齿轮架往上一套，紧接着再把那个链轮的传动轴管再塞上。看这样子这玩意儿挺难上，这哥几个反复的连塞带拽的，这是费了挺大的劲把它鼓捣上了，然后抹上了点密封胶，再把这个外壳给它扣上。这边这头一边拧螺丝，那头那哥俩研究着把这个半轴咋给它塞进去，连听带砸的，最后还是顺着那个劲儿往里一塞，这是完活了。回过头来就是衬套轴皮子，然后油封，再把这压盖往上一扣，紧接着就是一顿拧螺丝。这个玩意儿其实就是这点毛病，剩下来的什么链盒子呀、车链子呀，那都是咋拆再咋装。只要你把螺丝孔位对正了，密封做好了，别漏油，那就完活了。把这个传动链条给它挂上，然后车轱辘再给它安装上，该扣盖的扣盖，该拧螺丝的拧螺丝。至此，这个大蚂蚱的行走故障已经基本排除。巴铁修理工这顿专家小诊疗，那是彻底的让他去根了。明天还是该刮道的刮道，该豁了土的豁了土，还得接着干啥误啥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记住了，我叫三文溜，每天分享有趣的汽车故事。